春宫曲，王昌龄。昨夜风开露井桃，未央前殿月轮高。平阳歌舞新承宠，帘外春寒刺锦袍。译文：昨夜的春风吹开了露井边的桃花，未央宫前的明月高高的挂在天上。平阳公主的歌女卫子夫新近受到汉武帝的宠爱，因帘外春寒，她便受到锦袍的赐予。